林奇芬，台股 ETF 大风吹，下半年该挑谁？今年最亮眼的 ETF 可不是元大台湾50，而是富邦台湾中小。最主要的关键是有没有搭上航运列车。下半年你的投资又该选谁呢？理财专家林奇芬表示，盘点今年以来表现较好的 ETF 都是产业分散、非独中电子股的，尤其是航运比重越高越受惠。富邦台湾中小因为阳明海运占比高达18%，最为受惠。元大中型100下半年可能就无法受惠于航运股，表现较亮眼的还有永丰台湾加权，航运股占比9%。元大台湾50、富邦台50全指股调整后才纳入航运股，上半年涨幅分别是14.3%、16.9%。元大高股息首度纳入长荣海运，占比提高到9.9%。眼看住航运股水涨船高，但科技股却相对垂泪。龙头台积电、联发科股价未能转强，科技 ETF 走势就显得温吞多了。不过，林奇芬认为，纳斯达克、费半指数自6月以来转强，又创了历史新高。第三季是电子股传统旺季，今年有没有机会反攻且持续追踪？林奇芬表示，选择 ETF 时要了解1，挑选全值型 ETF 或主题式 ETF；2，对主题式 ETF 的内容与趋势是否了解；3，你是长线投资人或只想短线波段操作。如果你是长线投资人，想要尽量简化投资，专家建议你选择全值型 ETF 为优。投资人不用考虑产业变化与波动，只需长期持有或定时定额投资。若是比较想要掌握波段行情，就可以挑选主题式 ETF， 包括近1年来陆续登场的，或是发行时间较长的科技 ETF， 也有偏重金融业的 ETF， 还有中小型股 ETF 可以选择。主题式 ETF 受到产业趋势影响较大，想要赚取波段获利的人，就要精准掌握产业趋势与盘面主流，才不会选错边。专家林奇芬提醒投资人，如果只想当个轻松的投资人，尽量选择全值型 ETF 就好，才不会追高杀低。至于想要搭题材列车的投资人，就要做功课，还要手脚快。现阶段台股指数接近18000点，位于历史新高，相对风险也较高，投资人仍要严控资金，做好个人资产风险管控。谢谢收看，请持续关注影音吧，我们下次见。